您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台电报道。为了响应企业永续经营理念的传播，去年底台电在台北西区营业处、企划处及工服处合作下，设置影片《爸爸回来了》，并参与2018年台北金雕微电影展征件。这部微电影以女儿的视角软性叙事，说出台电人守护供电的故事，最后获得优等影片奖。台电自2009年参加台湾企业永续奖，已连续九年获奖。主办单位财团法人台湾永续能源研究基金会今年更鼓励企业以微电影方式向社会大众分享实践永续经营的努力与故事。台电今年也积极响应，设置《爸爸回来了》，参与2018台北金雕微电影展的征件，首次参赛即获得优等影片奖的成绩。沟通要做好，各种方式都有，就是多元媒体的时代，要让大家都了解。其中一项，微电影是很棒的方式。如果你能够三中五分钟内把事情讲得很清楚，我想这对公司的形象会非常有帮忙，对永续的这个观念做传达会非常之好。所以我们才要办这个比赛。那这个办比赛意思也是希望借这个比赛，第一个，我们大家一起努力，把我们的沟通技巧往上升。那第二，最重要是把各位在公司做得很好的成果，让我们都民众都知道。台电微电影《爸爸回来了》以一个女儿的视角叙事，以情感围绕整个故事，柔性地说出一个从期盼爸爸回家的台电子女，到自己也成为台电人，终于理解那份对供电的守护与责任，也感同身受的故事，传达台电人对供电的守护与承担，如同爸爸对子女的爱始终都在。有一点我非常肯定，就是前董事长说真的台湾非常需要正能量，觉得 越来越往负面的方向去走，这个东西真的很重要，企业确实需要要做这样的事情。那这一部分能参与，我是觉得很高兴。这次的评审的影片能选出来真的都不错。善尽企业社会责任，为全球企业经营的主流价值，更是台电的核心理念与策略。除了稳定供电，台电也持续透过精进资讯揭露、互动式平台、网络媒体、企业人文活动等多元管道，增进与利害关系人的沟通，致力友善环境与企业社会责任的实践。台电公司台北报道。这里是台电影音网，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见。